家里走来。你从江南异乡里走来，柔柔春风亲吻你裙摆，小桥流水乌篷船的桨声，醉了醒了那沉浸楼台，你从如诗画卷里走来，草草切切琴音落玉盘，丝丝缕缕舞弄细雨呢喃，绣了含苞谁起舞翩翩，芳华逝去你却无畏依然，倩影倒映在平静的湖面，怎叫人不为你顾盼迷在
大家好，我是涛涛，这次又给大家带来了一支新的舞蹈，好，雨巷佳人。那么这次我们用到的道具是一把伞啊，是伞舞。好，注意我们在跳这个伞舞的时候，拿伞的时候啊，可以用我们这个石子这样顶住它啊，抵住这个东西，这个伞把，这样会更稳一些啊。注意这个动作啊，直接这样拿会有点晃。你直接用石子顶在这旁边会更稳啊，这个动作。好，来，我们开始说课程。这个课程我们先分三节课讲完啊。第一节课我们六个半八拍，六个半八拍前奏加我们的第一段动作。来，从最开头说，准备动作，右手拿伞，二点方向。好，然后胯也对着我们的二点方向，左脚旁点地，左手向二点方向延伸，手心朝上，好，注意承肩，承肩展胸，好，这是准备动作。好，一开始音乐会有雨声，然后从动作的音乐节奏的第一拍开始，手背，左手的手背往下带，去找胯，然后再往下拉啊，同时沉气，右脚屈膝，展胸，右手的伞慢慢往上放。好，再来一次，预备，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好，注意我们脚下，左脚膝盖肋关啊，肋关，展胸起来。好，然后通过我们的右脚主力腿半脚尖，把我们的伞继续从正上方转到左脚，沉下来。这个时候伞我们就到了左边，左边啊，这是后四拍，三、四、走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好，看这个，我们的眼睛就留在了二点的下方。好，这是第一个八拍，来一遍，七、八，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走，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好，第二个八拍的时候，左手去找伞的顶端的这个位置啊，同时重心又往右倒，还是通过主力腿的半脚尖起来，换一边。好，这个动作注意，眼睛往八点看，左手肘要往右边关注，给我们的脸露出来啊，不要这样拿着，给脸露出来。 OK。好，再来一次，七、八，走，二、二。好，三、四的时候，左脚踩下来，并腿再踩，往左边啊，往我们的七点方向走，一步、两步、三步。好，我们的手从右边直接放到左边啊，在转的时候就动，走。一步、两步、三步，你看，伞就到了左边来。好，然后沉气往下，吐气，做左胯。好，我们的伞也离我们的头，哎，再近一点。OK， 好，这是第二个八拍啊。来，先到这儿，第一个八拍结束，七、八，走，二、二、三，搭。四，慢吐，五、六、七、八。 OK， 好，前奏还有四拍，半脚尖立起来向后退。好，同时把我们的伞用左手换成左手去拿，然后右手放下。好，最后我们退在了，看这个伞要把我们的脸遮住，伞就是在斜前方啊，斜前方把脸遮住，不要再立起来了，把脸遮住，回到这个位置啊，看一遍，到这以后走，五、六、七、八。 OK， 这就是前奏的两个半八拍，我们来一遍，
五、六、七、八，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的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二、二、三的四、五、六、七、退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开始说唱歌开始的前那个四个八拍啊。先说我们的脚，说脚，先出左脚，方向是稍微二点八点二点八点，稍微交叉的，这是脚步啊。但是我们身体有一点韵律，看，经过主力腿，现在的第一个主力腿在右脚，主力腿迈步出腿往下啊，往前踩下去的时候，左胯出去一点点，然后左脚立起来，踩下去的时候右边一点啊，都做一点胯，做一点胯啊。好，同时我们的右手，左脚向二点方向迈的时候，右手往八点。好，右脚往八点的时候，左手啊，右手向三点旁，看到没？啊，斜前旁啊，对。好，那么左手是控制住伞，不要动，走一个八拍，两拍一次，七、八，走一啊，再来一遍啊，这里是在说下手，这个手拿伞的时候，你看夹住啊，要在正前方，不要打开，七、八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。七、八，好，第二个八拍，左脚向前立，好，双脚尖立起来，伞在左边，把伞放平了，然后右脚旁点地，落脚后跟，伞搭在肩膀上，接着右手手背开始带，手背往身体的下方，然后延伸到二点的下方，接着手转成手心向上，右脚踏步，手走个上弧线，从二点的上方到伞的位置。好，这个时候注意我们的胸腔发生了变化，到了二点的上方，看到没？到了二点的上方展开。OK， 好，这是第二个八拍，你再来一遍，节奏是七、八、一、二、三。四、五、六，好，注意看七八的动作，看右手往八点的远方送，左手的伞要放下来，往八点的远方到下面画一个圆，到二点方向啊，走，身体旁腰沉气，放下来，好，放下来以后用你的右手去拿伞，重心往右脚移，双手从二点的上方，左手手心往下抹，一个造型啊，再来一次，这里五六，旁腰吐气，哒，一二，开这下是重拍，一二啊，手在二点的上方，左手在七点往下给啊，再来一次，五六，沉气，八搭上去，一落二，好，一二完了以后，我们的手先看一下，变成180的竖方向啊，变成180，同时左脚向三点方向迈步。三，转个身，好，然后右手看手腕子倒下来，给伞这个尖尖直接往下放，同时左手提，三，
正旁安三七点，然后换重心，散扇手压，看到没？手是提压，这个手是下上，哦，稳住它。嗯，再来一次，一二搭，三四走，五六，好，七八的时候收左脚，伞背在右肩上，七八，好，之后往后走，又是我们前面那个走的那个动作，用主力腿带动力腿走走啊，一定是主力腿带动力腿走，但是这一次是直直的走，那么手左手给你的伞转动起来，看到没？转动起来啊，往左边转动起来，来，预备走，四二三四，两步啊，两步，注意这个伞对一点放平了，然后走两步，走四二三四，重拍都在下，然后五六的时候左脚向二点方向上步，右脚并腿把伞举起来的啊，举起来，胸腔敞开，好，最后一个动作，左手手背从身体往四点方向斜下落，同时屈膝，左脚半脚尖点地，展开，再来一次，走，展开，七八 ，OK， 眼睛看着伞的上方，嗯，好，来，这四个八拍，我们来一遍，五、六、七，啊，在这儿，七、八、一，哦，从这儿来，从唱歌部分来啊，五、六、七。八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打三、二、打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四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 ，OK， 好，第一节课我们分解动作到这儿，然后我们合着音乐把前六个半八拍来一遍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开始第二节课，四个八拍，来准备前面最后前面的最后动作在这儿啊，结束动作在这儿，然后看我们的伞，右手从你的左腰，从左腰画过来，好，伞的边缘贴住我们的后背，贴住我们的后背，画过来，好，拿斜下，换左手，换右手，啊，再看一次手，这里有个画圆，啊，第一个圆围绕着身体，啊，第二个圆从斜下交换左手，然后左手从后抓过来，看到没？啊，右手在上，左手在底部，啊，这是手。再来一次，好，好，看一下我们这个左手怎么去做，我的右手是往左边，那左手干嘛？
从二点方向推出去，推出去啊，推出去，交叉，交换，拿过来 ，OK， 脚到这儿以后，左手左脚同时从二点方向画圆。好，到这儿以后画了半圆以后，然后把我们的腿收住，再来看一下腿，画圆以后重心移到左脚，右脚并腿直接转到七点方向啊，这是脚的动作。再来一次，走，一二三四，好，看最后结束动作，想要对一点，双脚尖跨，对七点，对七点，好，然后继续的时候看左手把伞转起来，我们右手空心拳啊，不要捏死了，捏死了转不起来，好，就在你的腰间这里转，然后同样又走我们这个步子啊，走这个步子的时候，每一次的重拍都是在下，主力腿提前，然后重拍下，走两步，眼睛看一点，走，二，二，三，四，好，然后伞不动，左脚包，右脚往左边包一圈，打，转过来，转过来，伞回到一点，回到一点，它本身就在一点，对不对？最后这里，转过来，对着一点，对着一点，手稍微动了一下，把它转到一点来 ，OK， 好。完了以后，左手放开，右手往斜下，左手斜上。好，注意后面这一系列的动作，把我们这一根伞，这个伞撑的这个地方跟我们的手臂要结合，形成一条线啊，形成一条线。好，转过来以后，左脚向二点方向延伸，右脚屈膝，绷脚背，拉长一条斜线啊，一条斜线。然后右手上左手下，脚回来，回来以后往旁，好，右手搭肩，左手手背延伸，膝腿造型。再来一次，走，吸气，先直了，好，然后交换的时候左脚向上提，好，提完以后左手拿伞，左手拿伞，然后我们的左脚要向后落，向后踏步落，转身偷偷看一眼回来啊，偷偷看一眼回来。再来一次，七，走，一二三四，看回， OK， 清楚了吗？好，来，我们接一遍啊，这组动作稍微难一点点。七，过来一点啊，七，八，走，一，二，三，四，走，五，六，七，转，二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打，八，啊，好，后两个八拍还是右手拿，看右手从上往六点方向落下来，伞尖朝下啊，好，同时左脚向二点方向给出腿，打，第一个造型，好，第二个造型，重心移，第二个造型啊，前面这两个造型都有，只是这是背对了啊，手的拉的方向不一样。走，三，二，不动，看这个方位啊，斜脚啊，右手手背，然后右手落左手，左手落右手上。三，好，之后左脚向右边包回来，左手拿伞，对一点，转过来对一点。对完一点以后，撤左脚，旁点右脚啊，然后把我们的伞从右边放到左边的肩膀，
通过一个稍稍向上的抛物线再去落啊，预备走，哒，落，好，落完以后你的右手稍稍往下拉一点啊，稍稍往下拉，不要抓着不放了，往下拉，好，这个时候我们的胸腔是对着八点的方向，然后又是我们那个主题动作的腿啊，往八点方向走两步，身体胸腔面对一点不动，走，第一步，第二步，好，接着向后退，把伞举起来，看着八点方向，退，然后沉气，哒，好，那么这四个八拍我们就结束了啊，这四个八拍的分解就在这儿。好，来我们数的节奏来一遍，六七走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二二三四五六七八走，三二三四五六八七八四二三四展胸，五六七八 OK， 好，这四个八拍我们合着音乐来一遍。你从如诗画卷里走来，草草切切轻盈落雨盘，丝丝缕缕舞弄细雨呢喃，绣了汉好，接下来我们最后一节课啊，副歌部分啊，两段副歌部分重复啊，重复啊，第一段动作和第二段动作是一样的。来，我们说第一段的啊，新学准备，五六七八是不是在这儿？八沉气以后，然后右脚向一点方向，左脚延伸，好，右脚向一点，左脚向六点。胸腔往二点啊，胸腔往二点给走，先学脚啊，我们先学脚这一部分，七八走，一上步退踩，再来一次，到这以后第一拍上步延伸，然后左右并腿向二点沉气，退右脚往六点退，左脚绷脚背，然后踩下去，换个重心啊，四拍脚。好，来说手，扒完了以后，身体胸腔啊，身体和胸腔我们要向二点方向，左右手展开，看没？展开左右手啊，左手向旁，右手向上，手心朝下，明白？走，展开。然后落地的时候，左手就往你的身旁落啊，不要往前走，身旁落，吐气。好，然后退右脚的时候，把我们的伞去找脚，右脚手背向上提，找脚啊，然后伞上去，三，造型，来四拍，六七八走，一二。三四，好，然后抢拍，手右手往上，左手往下，右脚画圆，哒，好，同时往八点吐气，手下来，右左脚屈膝，右脚八点，然后经过提气上去，左脚画圆到二点，右手下，左手展心向二点方向，好，再看一下这里，到这以后先不说节奏啊，先我们来直接说一下动作，
经过提气，右脚画到八点，手脚同时屈膝，展胸看一点。好，然后重心和手气息同时往上提，往上提，左脚左手去找二点，吐气，落下来。好，这个地方是有点快啊，预备，三、四、八、五、六，吐气，八 ，OK， 好，第一个八拍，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一，吐，三、四、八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再来一遍，啊，五、六、七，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八、五、六、哒、七、八 ，OK， 好，这是第一个八拍啊，六、七、八，第二个八拍看手，左手握啊，握着掌，看到没？左手握下来，把这个伞拽下来，拽下来，放在左腰，放在左腰啊。到这以后握下来，往左腰放。好，同时左脚向二点方向上步，右脚跟过来，并腿转，并腿转啊。同时手脚并腿转，看到没？好，转到我们的胯对着八点，伞在后面。好，再来一遍啊！到这以后走，转过来。好，然后看我们的右手，把伞举起来，在脸前面画一个圈，绕到后，然后手肘架起来，把我们的脸挡住。好，这个伞在肩膀的位置平行，看到没？好的，再来一次。到这以后，看伞端起来，绕着脸的位置一圈 ，OK 啊。好，同时我们的左脚躺点地，左手撑出来。好，这个手一定要架起来啊，不要落下，落下就挡不到脸了。架起来，架起来 ，OK。看胯在二点，胸腔展一点，胸腔展到一点，然后左脚踏步，把伞放到右肩，面向三点 ，OK。好，再来一次，第二个八拍。七、八、二、二、三、四，看到没？再来一次啊！这里慢一点啊，手这个画圆要记住了啊！再来一次，七，走，二、二，然后抢半拍就要走了啊！二、二、哒，三要到位啊！这里记住。二二哒，三四，然后五六转身到三点，向后转身，伞到右肩上，五六，好，然后接着说了啊，七八，左脚向前迈步，但是要外开，因为我们身体要面向一点，外开，把伞往后，身体领伸，吸腿，七八，领伸向一点，七八。好，然后再把伞要转向一点，我们身体要向后领伸过来，伞面要朝一点了，看到没？好，所以我们的这个主力腿，左脚主力腿要稍微移动一下，看到没？稍微移动一下过来啊。好，这是七八，走，然后一二，好，然后重心继续移，先看脚，重心移到右脚，上左脚，右转向一点，看到没？啊，好，那么我们这只手从斜下，先从你的右边斜下落下来，画过来的时候，左手去找伞的右边啊，找伞的右边，把它拨开，拨开啊，来再看一下这儿，好，这以后移重心的时候，伞先从右边的下方，然后上左脚的时候，左手去把伞拨开。身体看到没？又转向了一点。
好，稍微身体斜前上倾斜一点啊，斜前上倾斜一点。之后，左手抓着伞，从身体的下面往二点方向把伞举起来。好，然后这个地方重心跟着往后移，右脚踩下来。好，左脚往后拖，膝腿，眼睛看一点，伞继续画，落下来。好，然后散步的时候伞又画了一次，但是这次画跟你的头颈肩胸要同时钻起来啊。好，这个钻起来的时候我们注意腿要往二点方向上步啊，胯是正的，钻的时候那你看这个伞下来以后，钻的时候感觉我的眼睛是要从伞的下面看出去，看，低头啊，伞起来，抬头看啊，抬头看。好，再来一次，这这走，画圆，移动重心，然后重心往回，手从二点的上方，好，眼睛往回看，继续搭三步 OK 啊，这组动作我们再来一次，七走，一二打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走，三四回重心，五看一点，六看二点八 OK。 好，然后我们接下来说往下说哦，后面这里简单。好，到这儿以后左手轻轻的扶在伞，右左脚盘点地，眼睛八点下方第一拍，然后第二拍的时候转，前面有这个动作啊，左右左啊，前面有这个动作，但是节奏不一样。好，这是一二三四，直接沉，直接沉啊，预备，七八，一二走，三四，然后伞从左边跟着我们的重心从左往右移啊，然后伞从下画圆以后，手迅速要起啊，那手腕子要用力啊，到这以后走哒，这是一个点，然后延伸上去，上去以后往后退，伞回正，七八哒，重复一次，二三四，明白吗？重复一次。好，整组动作分解啊，我们从头再来一遍这节课的，预备，上节课停留在这儿，五六七吐气，一吐气，三四哒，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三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四二三四八，五六收起，八走，重复一遍，二啊，重复一遍。好，然后最后结束动作，五六，我们最后结束动作，退完以后左边的结束啊。我们第一次重复到这以后是接这个动作，对不对？那么第二次哒，这里稍微慢一点，到时候听音乐，然后退完以后造型 OK 就结束了啊。好，那么我们整支舞的分解就到这儿，接下来我们把最后这个两段副歌部分合着音乐来一遍。叫你的声音起舞，
人不为你顾盼迷恋，油纸伞下情侣一身好，时空敲击着多少不忘，江南雨巷的滨江伤。